各位朋友，大家好。前天11月25号，新疆乌鲁木齐爆发了大规模的民众暴动，抗议当局的动态清零风控政策，进一步引发起一场全国性的民众抗议大潮。因为各地的老百姓都对北京当局不惜一切代价的动态清零感到忍无可忍了，等于是干柴都准备好，就差一个点火，就会出现一个星火燎原之势。昨天11月26号晚上到11月27号凌晨，上海大批民众走到上海的乌鲁木齐路，声援新疆乌鲁木齐的民众抗议，并且缅怀乌鲁木齐公寓大火中的死难者。在上海的乌鲁木齐路上呢，愤怒的群众高举白纸，高喊“共产党下台”、习近平下台等政治口号，这是在公开的场合下近几十年来第一次有大批的民众喊出要求共产党下台、要求习近平下台这样的反党口号、反领袖的口号。今天11月27日，上海乌鲁木齐路上的抗议人群仍然没有散去，警察呢在傍晚的时候就增派了更多的人手，而且呢封锁范围从200米扩大到400米。截至今晚傍晚6点呢，前来声援或者围观的人群还是络绎不绝。聚集的人群有几度高唱中国国歌，还喊出不要核酸要自由等口号。据外媒报道呢，警方在现场逮捕了至少5名抗议者，但是呢目前还没有发生严重的冲突。除了上海之外，北京、广州、兰州、武汉等地也接连爆发了抗议活动。可以说，中国各地的抗议活动已经呈现出星火燎原之势。特别是中国的大学也开始出现抗议活动了，大学生们要再次作为政治运动的带头人了。南京传媒学院的学生呢，昨天11月26号晚上率先举行了聚会进行抗议。之后呢，网上又陆续传出，包括清华大学、北京大学、中山大学等十多所高校都有学生聚会，表达他们的不满，表达他们的抗议。其中啊，清华大学大批学生高呼"表达自由、民主法治"的口号。北京当局啊，是最害怕大学生的抗议示威。第一是因为大学生是年轻人嘛，他们容易冲动，做事情不顾后果。第二呢，是大学生他是集体生活，很容易组织起来。所以一旦出现了大规模的大学生的抗议示威啊，就会让中南海感到非常的紧张，让他们彻夜难眠。这一次中国人之所以非常的愤怒啊，还不单单是因为这个动态清零的风控，而是因为动态清零啊，它是不讲科学，封来封去还没有效果。如果真的动态清零能把病毒给清除掉，那中国没有疫情了，这样的话，老百姓对这个严格的疫情风控也可以说忍受的。问题是北京搞的这个动态清零啊，它根本呢就是违反科学的，因为这个病毒本来是不可能清除的，它非要去清除，结果呢到处封锁，封来封去，病毒不但没有清除，反而在中国各地却大肆的肆虐。或许习近平认为呢，对老百姓进行更加严格的风控啊，就能把这个病毒给控制住。这样的想法显然是过于天真，而且也是不懂科学。如果说对老百姓的控制严格的话，北朝鲜那是最厉害、最严格的。在新冠疫情爆发的前两年，北朝鲜是没有一个新冠病例。当时新政人也还非常得意，认为啊，这就体现出北朝鲜对老百姓严格控制的体制优越性。但是到了今年年初之后，病毒就开始在北朝鲜泛滥。北朝鲜的这个病毒啊，就是已经破防了，它对这个疫情已经无法控制了。在这个时候呢，金正恩倒是采取了一个明智的，叫做躺平的政策，就是放任不管了。在北朝鲜疫情严重的情况下，他反而是完全放开了疫情封控，让全体北朝鲜人在短时间内都感染上新冠病毒。就达到了一个群体免疫的效果。金正恩在放开疫情管控之后呢，在3个月之内，
几乎有一半的北朝鲜人都感染了新冠，最后金正恩自己也感染了新冠，他也发过高烧。不过呢，现在这个奥密克戎病毒它的致命性并不高，绝大多数情况下，大家在家里休息几天，这个病也就好了。所以呢，北朝鲜硬是靠着这个全民感染病毒，反而实现了全民病毒免疫，真的把病毒还给清零了。今年8月份呢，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他宣布北朝鲜战胜了新冠病毒，取得了抗疫的胜利。这次北朝鲜还是真的胜利，他不是吹牛啊。因为现在北朝鲜已经取消了外出必须戴口罩的口罩令，也取消了人与人之间保持社交距离的防疫措施，这就是说明北朝鲜真的把病毒清零了嘛？如果没有清零，他们肯定不敢取消戴口罩的。那么现在中国还是需要戴口罩，还需要保持社交距离，就说明中国这个病毒清零离得还很遥远。可以说，北朝鲜这靠着这个躺平政策啊，硬是战胜了病毒，真的就实现了病毒清零。这就是对习近平一个最强力的打点了。因为金正恩的躺平政策，反而在北朝鲜真的实现了病毒清零，而习近平的病毒清零政策到处封控，封来封去，中国的新冠病毒反而是越封越多，越来越流行。这一点也说明呢，习近平和金正恩两个人虽然都是独裁者，但是呢，金正恩他是一个尊重科学的独裁者，他是靠着科学还真战胜了病毒。习近平是一个无视科学独裁者，他不但不懂科学，反而以为啊他自己比上帝还要厉害，所以呢他非要把病毒清零，结果搞得中国是一个天怒人怨的地步。我们在昨天的节目中也说过。不久前，国务院推出的这个所谓疫情管控放松的20条措施啊，在这个时候呢，习近平本来是有机会来一个新冠病毒、新冠清零的软着陆，就是啊，可以趁着这个机会就放松这个动态清零，或者说慢慢停止动态清零，让老百姓喘一口气。如果是这样的话呢，就不会出现今天这样全国性的、全民性的抗议活动了。可是习近平还是非常的任性啊，他硬要继续清零，要进一步加强管控，结果啊，就引发出现了全国这样的抗议活动，出现一个星火燎原的局面。特别是上海的民众，他已经公开喊出了“习近平下台”，就是把示威抗议的矛头直接指向了习近平了。到这个时候，习近平就躲不过去了嘛，他就必须要亲自指挥、亲自部署了嘛。过去呢，习近平遇到重大灾害的时候，或者遇到重大问题的时候，他总是要躲开，就甩锅让别人去管。这次上海民众喊出了“习近平下台”，那等于说抗议示威的矛头就是直接指向习近平。这样一来，习近平他自己就躲不开了嘛，他自己必须来亲自处理这个事情。我们在昨天的节目中也说过啊，当前习近平处理这个动态清零，只能是硬着陆，不可能软着陆的。所谓动态清零、硬着陆，就是两种极端的情况。第一种极端的情况就是动态清零、硬着陆啊，就是习近平要出动军队、警察对抗议的民众进行强行镇压，把这个运动完全镇压下去，最后呢，把这个中国的民众完全彻底封锁在家里面，让民众们老老实实、服服帖帖，谁也不敢乱说乱动。第二种极端的动态清零硬着陆，就是习近平被迫放弃、停止动态清零。那么，在民众的压力下妥协让步，对于独裁者来说是一个非常忌讳的事情，因为这样做会大大削弱习近平的统治基盘。如果这一次习近平对民众，抗议妥协让步的话，那么将来就会有更多的民众抗议。那大家觉得，因为我们一抗议，习近平就让步了嘛？如果是这样一个情况，就会有一个进一步抗议活动的升级和循环，习近平将来就很可能叫永无宁日。所以，当前的形势对于习近平来说，他不管选择哪种情况，都是一个极其糟糕的选择。出动军队、警察强行镇压民众，当然是一个糟糕的选择。而对于民众妥协让步这件事，对习近平来说，同样也是一个非常糟糕的选择。
在两个糟糕的选项当中，或许习近平会认为啊，出动军队镇压相对会更好一些。今天11月27号，《人民日报》发表署名仲英的文章，题目是《坚定信心，抓实抓细疫情防控各项工作》。该文章说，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坚强领导下，我国坚持人民至上、生命至上。坚持外防输入、内防反弹，坚持动态清零不动摇，充分体现了我国防控疫情的坚实实力和强大能力，充分彰显了中国共产党领导的我国社会主义制度显著优势。事实充分证明，我们的防控方针是由党的性质和宗旨决定的，我们的防控措施是科学有效的，是最经济的，效果最好的。人民日报发表这个文章啊，就继续为习近平的动态清零政策进行强行辩护，这也是表明习近平的态度，他要继续坚持动态清零，要一路走到黑。今天11月27号，央视的新闻联播也发表评论，题目是“坚定信心，坚决打赢常态化疫情防控攻坚战”。这个评论说，事实证明。我们的防控措施是科学有效的，是最经济的，效果最好的。我们必须坚定不移坚持人民至上、生命至上，坚定不移落实外防输入、内防反弹总策略，坚定不移贯彻动态清零总方针，坚决打赢常态化疫情防控攻坚战。中央电视台发表评论，也是继续为动态清零政策辩护，继续强调坚持动态清零。这也是表明了习近平的态度，他就是要继续坚持动态清零，要不惜一切代价一路走到黑。在中国各地的民众大规模抗议动态清零的情况下，可是习近平又一定要坚持动态清零。那么，为了压制各地民众的抗议，习近平很可能就要对中国各大城市呢实现军管，或者说实施戒严。很可能不久之后啊，中国各大城市就会实施军管了。但是这种强行镇压的军管啊，会把中国的矛盾进一步激化，真的有可能导致中国的天下大乱了。那我们就拭目以待吧。好，今天先说到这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希望今后继续得到朋友们的支持和帮助。明天见。